在这里，我是做有机的嘛，好，我这个农场超有机验证将近二十年了，我就是要培养这种那个生态的环境。王乾坤从化工业退休，追求农夫梦，夫妻见证台糖蔗田变成人造林，花开了，蝴蝶和小鸟也来了。现在你看，鸟就唱歌给你听，然后下雨天，青蛙就带乐团就演奏给你听。屏东这家有机农场就位在185县道，和台糖林地完美的融在一起。但政府现在要砍树种电，怕毁了这一切。屏东185县道这两旁是全台湾最大的人造林，这里的自然生态相当丰富。这么大片的台糖土地，原本它被规划作为光电专区，也就是要砍树来种电。居民在问了，这样换来的绿电值得吗？根据卫福部资料，肺癌是屏东县癌症死亡榜首，肺腺癌的增加率是北部的15倍。美丽的森林背后，居民长期受空污所苦。最高的 PM2.5 就在我们这个区块。那 PM2.5， 它你们大家都知道吗？它是致癌、致肺腺癌的一个很大的元凶。空气不好的时候，都一直在流鼻涕、流鼻涕。出门就会带，骑机车就带两层。如果少了这一大面积的树林，我们这边的空气污染，我相信一定会更严重。太武村原本位于大武山上，历经88风灾后迁村到万峦乡台糖土地，200公顷的森林也是村民安身立命的重要场域。我们已经找了7个地方，好不容易在这个地方能够安居乐业，但是过了10年，他说他要重新要把我们的环境要重新破坏掉，这让我真的很震惊哦。砍树种电，那根本就是这个本末倒置的。林国顺说，万峦乡不仅猪脚有名，这片森林也是发展观光的命脉，绝不退让。希望把它这一片我们的树林变成国有的保安林地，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地下水的补助区。以后面临缺水的时候，今天做出这种决策的人，我想他应该是可以在历史上留下恶名了。台糖公司以新闻稿回应，配合政府政策，优先盘点2573公顷的林地。至于经济部和农委会，则是还在规划农电共生进度，砍树种电，看来是势在必行。在跟台糖董事长座谈会的时候，我也跟他讲说，你是要留给你的子孙恨你骂你，还是要让他感谢说我的阿公、我的爸爸为这块土地留一点净土，没有去破坏它。你如果说一个政策是一个没有照顾后代的那种政策，那这个政府谁愿意他？农业共生没有想象中的美好，站在第一线的万峦乡民看得比政府官员清楚，树砍了，电种了，牺牲的是这块农地和居民的健康生计。蔡政府关中天，言论自由已死，新闻自由已死，请立刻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中天电视 YouTube 频道。